好，昨天有好多人到了南寮渔港，为的就是要看昨天晚上的烟火，还有这个神龙小组的表演。其实呢，昨天还有一些活动，包含了放风筝，不过呢，却发生了一个插曲意外。当时呢，正在放70公尺长的章鱼大风筝，不小心缠到旁边的路灯，刚好又吹起了一阵3到4级的海风，加上了风筝迎风的拉扯，就这样硬生生的把路灯给扯下来。章鱼大风筝意外飘落，就缠绕挂在路灯杆上。实在有够恐怖！突然一阵强风吹过来，风筝硬生生的把路灯给扯断，随风在空中飞翔。仔细看，失控的章鱼风筝紧紧缠住路灯杆的头部，一阵3到4级的强风吹过来，再加上风筝迎风的拉扯，让风筝线宛如一把利锯，瞬间把硬如铁的灯杆切成2段。断掉的灯杆随风坠落，工作人员急忙追上前去，就怕风一来又砸伤游客。在天空，风筝在飞的时候，他就卷到那个路灯啊，都把那个路灯就拔下来了，就有点吓一跳，怎么威力这么强大？这刚好没有人啊，这要是有人的找到那就危险了。一大早，民众就涌进南寮渔港，要等待国庆烟火的释放。空旷的草地，主办单位找来风筝协会放70公尺长的大章鱼风筝，但因为太靠近路灯，加上南寮风大又不稳定，没想到却碰上这起风筝断杆的意外插曲。风太大了，因为下面的气流不稳定，在上面本来是很稳的，它要压下来不稳定，所以它会乱跑。还好这一切没有伤到现场游客，主办单位也急忙检视其他风筝，就怕又来一阵乱风，风筝线成了利刃，伤的断的恐怕就不是路灯杆那么幸运了。中天新闻郑义珍温庭轩 SNG 小组新竹采访报道。